我到家了。 三年前没有送出去的礼物，你上班要迟到了。下次可以找我。什么？缺男伴，可以找我。 喝点东西吧。嗯。哎陆导，陆导，来，记得我吧，罗文。啊，新顿的罗文，有印象了，有印象。这边请，这边请。<好 S 1> 陆导。看你家罗总，就知道围着陆导转悠。跟陆导打交道，最没用的就是谄媚。而且我还记得吧？<呦 S 1> 上。 是江玉成老师吗？又见面了。啊，您的那本书《消失的游乐园》，卖的太好了，我看了、嗯，特别的后悔，我怎么就和这样举世无双的好书擦肩而过呢？是吗？那你对李苏最后的结局怎么看？啊、哦，李苏这个人物啊，我非常的深刻，他这个结局啊，我觉得已经很不错了。毕竟江老师的这个功底啊。 书里没有李苏这个人、呃。啊啊啊！啊是是是是，你看我这年纪一大，脑子都不好使了。请问您是？他是新顿的顾白芷。新顿的顾总监，久仰大名。偷偷吃酒啊！哎哎，这是姨有我的名片，顾总监。 <laughs> 那我就不打扰二位了，你们聊着。文轩老师，这是我的名片。走吧。呀，干嘛？我还是有很多想法。哎，这不好意思啊。没事啊，顾总监不是故意的，意外意外。 你看他，明明很生气，却还是要陪笑脸。跟这样的人合作，小心背后被捅刀子。